米瓜长这样子，丑萌的。没想到这种云南的特色菜也能被广东人发明成折折堡。这一到年底，我真的好怕这样的商家啊！为了冲业绩，什么都敢做。今天这条视频带你们看一下杭州遍地开花的作者折折堡能有多卷。在杭州一众折折堡的餐厅里面，其实作者他们家卖的不算特别便宜，但他们这次是真活的出去啊，上了一个接近半价的套餐。主菜是个广东中山酸汤脆板鱼和沙姜走地鸡2选1的，这道好像是他们的新菜。他们说这个鱼是用蚕豆喂养的，他们这个酸汤是用的这个云南的普罗旺斯沙壤番茄发酵酿制而成的，这个汤是巨开胃的。它还放了一点百香果，巨鲜。这个鱼片真的是非常脆的，跟我们平时吃的那种很嫩的鱼完全不一样，感觉特别适合来一碗盖饭。如果吃鱼吃不惯的，就可以选这个沙姜走地鸡，也是他们家非常招牌的一道菜了。鸡肉都非常的鲜嫩，而且一点都不柴，带有点淡淡的沙姜的香味在里面。这个鸡肉还是很赞的。第二道菜是吊龙鲜褶云南姜饼瓜和这个螺肉茄丁，还有一个菌菇堡3选1啊。我比较推荐这个姜饼瓜，姜饼瓜长这样子，丑萌的。没想到这种云南的特色菜也能被广东人发明成折折堡啊，太神奇了！里面放的是新鲜的吊龙肉，姜饼瓜折出来之后，有点像南瓜和西葫芦中间的那种口感，吃到嘴里面面的那种感觉，然后放了一点辣椒豆豉，我比较推荐这道菜。这个是他们鲜褶紫罗兰娃娃菜，听主厨说这个的娃娃菜你自己买1颗得小100块钱，相当于娃娃菜中很贵的那种。它这个娃娃菜的菜梗煮出来居然是那种非常清脆的，嘎吱脆。它这里面是放了干辣椒的，口味是那种鲜辣的，它里面放了豆豉，有点豆豉的香味。哇，没想到这道菜很好吃。我觉得我会推荐这道菜。套餐里还有一扎饮品啊，这个很有特色，是新疆的姑娘18锥，里面放了全部都是新疆的干果，里面说有18种干果，上面全是果肉，喝起来是那种酸甜的，很开胃。他们这个套餐如果是2个人来吃的话，应该是完全没问题。他们家口味也是非常不错，不然也不可能在杭州开这么多店。但我觉得他们这种价格的话，应该就这一波。你们想吃的话，一定要记得现团。关注小黑绝不吃亏。